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爱上电子。今天咱们看一下这个无刷电机，这个是直流十二伏零点四五安的。我们这个直流无刷电机呢，它的特性呢，就是在我们给它供上电以后，电压越高呢，当然是不能够超过它这个额定电压，在十三到十四伏是没有问题的。当电压高的时候呢，它的转速很快；当它电压低的时候呢，转速相应的减慢。 就说明呢，它能够随着电压的高低进行调速。好，我们给它供电看一下。现在呢是十伏的电压，它的转速是这样的。当我们给它把电压调高的时候，它的转速呢会增加。直流无刷电机在不通电的时候，它的转子与定子是有一定的角度的。我们看，在我们动扇叶的时候，它并不是说在任意一个位置都能够停止的。 它是这个转子与定子是保证一定的角度的。好，下面我们把它拆开。它的供电呢是红色是正电，黑色是负电。当我们给它供电的时候，它的旋转方向呢就是风是向内部吹的，同时呢就能给这个内部的电路板散热。 这边呢没有螺丝，那么很显然呢是需要把这个胶布给它撕开，撕开以后呢，我们就看到了，在这个铜圈里边有一个卡子，把这个卡子打开以后，这个垫片拿下来，这个风扇就拿下来了，就能够把板露出来。好，下面我们把这个卡子给它拿掉。好，卡子拿下来了，然后呢这个垫片也就能卸下来了，我们把风扇拿下来。 我们看，打开了，这里边呢是永磁铁，这是一个轴，轴上呢有一个弹簧顶在下边这个轴承上，下边这个轴承呢是一个很小的轴承，是镶嵌在这个塑料的轴套里的。这端呢同样是有一个轴承，是能够拿出来的，就是这么小的轴承，是镶嵌在这个黄色的轴套里。 现在呢，这个线圈呢是很不容易拿下来的，因为这个轴套是像是用胶粘接在一起的，我们用手拧动是动弹不了的，并且没有螺丝。它的电路呢也是很简单的，这是一个霍尔的元件，它的板的那边呢应该就是有两个三极管和几个电阻组成的。 好，下面我们看看它的详细电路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电路比较简单，即使不是这样的电路呢，原理也是一样的。十二伏通过一个二极管是防反接的，也可以说是隔离的。通过一个电阻限流，加到了一个上拉的一 K 电阻上，这端是接霍尔的输出端。霍尔这个引脚是供电，这个引脚是接地。 这个引脚刚才我们说过了，是输出，它是内部开漏式输出，也就是说，当我们的霍尔元件一面靠近我们的 N 级的时候，内部的功率管就导通，使这个位置的上拉电阻上的电流全部入地，那么这个位置为低电位；当霍尔的一面远离 N 级或者是靠近 S 级时，内部的功率管截止，这个位置上拉电阻上的。 电压呢，就通过这儿加到了这个三极管的基极，使这个三极管导通。霍尔元件在这里主要是起检测磁极的作用，检测某个磁极靠近时，输出相应的高低电位。另外，我们的 D N 六八五幺霍尔元件，它的供电电压范围是三伏到十六伏。通过这个限流电阻再次限流以后，给我们的风扇电机供电。 电机内部有四组线圈，是属于两极电机。我们看，通过这个导线，然后通过这个绕组，然后通过这儿，它的尾接这个的头，然后呢通过这儿接这个三极管的极电机。另一路呢通过这儿，然后接我们这个绕组的这端，然后这个绕组的尾接这个绕组的头，是和这个绕组串联的，然后接到我们这个三极管的极电机。 这时，我们看，当 N 级靠近我们的霍尔元件的时候，假如内部功率管不向内部导通，那么很显然，这个三极管积极是高电位，那么这个三极管导通，十二伏通过这个线圈，然后又通过这个线圈，然后通过这个三极管入地，那么在这两端呢会产生 N 型的磁场，那么这边呢同样是产生 N 型的磁场。 这样呢，就会把这个 S 级吸引过来，这边也是 S 级吸引过来。那么也就是说，我们的电机呢是顺时针旋转。那么随着我们 N 级到了这个位置，因为 S 级到这个位置，那么 N 级远离了这个霍尔，S 级靠近了霍尔。那么这个霍尔呢，它的内部功率管呢就向内部导通。由于内部功率管向内部导通，这个位置为。 低电位，我们刚才这个三极管导通的时候，那么这个呃这个位置的电压为零。但是呢，由于这个三极管截止了，那么我们这个绕组上通过这儿，然后通过这个位置啊、呃、过来的这个电压加到这儿，那么很显然这个位置接近于十二伏。 由于一 k 电阻限流，也就是说使这个三极管的基极为高电位，那么它为高电位，这个三极管开始导通，这个三极管导通呢，这一个电流呢是通过这个绕组，然后又通过这个绕组，通过这儿入地。这时呢，在这两个绕组上又产生了磁场，因为我们看这个电流方向与这个电流方向一样的，那么我们这个位置也是为 N，那么这个位置呢还是同样为 N。由于这个三极管截止，这两个啊、呃、这两个。 磁极呢，已经就没有磁场了，也就是说，我们的定子线圈没有磁场了。那么这时呢，啊，我们刚才是这个转子这个 N 级过来了，那么它呢会产生排斥力，加上我们刚才的惯性，那么它呢就会使我们这个 S 级啊就吸引到这个 N 的位置，也就是说使它继续这个顺时针旋转。由于霍尔不停地检测靠近的磁极。 在输出端输出不同的高低电压，从而控制这两个三极管交替导通，使定子线圈交替产生磁场，就使我们的风扇不停的运转下去。好，今天咱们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